可能听了那么一点儿。啊，这个现在这个歌叫房大头十八层。那故事的主人公叫房大头，他的中文名字叫房世腾。为买房的事情很头疼。你们想哪儿去了？买房子很头疼，觉得特别不健康。我们能学坏。我们阿康就很贱嘛。来吧，聂哥，我们鼓手聂冰冰。睡觉盖一片弹力贴身影，那一天房大头他狗屎运而生，买彩票竟然中了100万元整。房大头当天晚上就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他买了丰都豪宅十八层。梦见拿小广告的黑白二先生，自称是皇权房产的无偿业务生。房大亨，您要买房选我们是正经。说话间驾着老房忽悠悠往西行，倒八趟地铁公交长途车出了城。出了城下了车又打了个三分钟，经过了黄泉路啊望川河向东，坟地中立着一座丰都大豪庭。当时画着小区平面大全景，鬼门关传来阵阵夜半的歌声。奈何桥售楼处的女经理姓孟，笑盈盈递给老房忘情水一瓶，喝了他忘记前世亲生的买房梦。我们的口号做鬼也得让您买两层，然后我带您去见我们严老总，保您那一路走好，烧钱不可能。那严总财大气粗，像个大富翁，大金表大金链子大金牙亮晶晶，手下有牛头马面保安俩秃灯，光膀子浑身纹着要钱不要命。严总说欢迎光临丰都地下城，这上边是坟地，下边有十八层，选好了哪层咱们立刻签合同，这儿环境特别安静，层层鬼睡灯。一层您
剪刀，买这房五 S 金分外的土豪。屌丝男万万没想到这楼真是屌啊，哥没粉再淡定了，向头上插把刀。领导啊何其大啊，老太太何其小，形象啊何其正啊， PS 何其了。这房子没有500别算我造谣，起码这地板光滑的可以随时捡肥皂。三层银爆铁树啊，四层我进中原，买这房不用担心办证被敷衍。新西兰乳制品要严把质量关，转基因还是没有争出个所以然。您活着用这房子养老多合算，你死了自然有人帮您分遗产，延迟了退休您能多拿养老钱。不要问我谁还给我被偷走的那五年。五层您进蒸笼啊，六层我烤铜柱，买这房保证您啊不会被投诉，没有那被泼粪的大妈广场舞，那女神蛟龙王都差点被亵渎。少做饭要能让这迷雾被清除，少放屁一定能缓解 PM2.5。苍天呐，如果非要厚德载大物，世人呐，如今唯有自强不息土。七层您刀山去啊，八层我冰川来，买这房人间不拆不明觉厉害，70万钱出手啊，白吃整三载，当众拍10万块喝口露露奶。走丢的公交车难道去了纪宝斋，回春晚带陈佩斯长发及腰来，谁让那波普大师死去又活来，直接把小黄人的小伙伴惊呆。9层您跳油锅啊，10层我出火坑，买这房能让您有和谐的家庭。明星们爱打麻将，啪啪很好听，重新又洗牌半价桶变单身桶。他身边不是撒贝宁，好像白岩松，他和他夫妻缘尽，那什么你也保重。一次次奋不顾身春天里的旅行，一场场说走就走的关于那爱情。12层磨大米，买这房环太平洋，人生最神奇。你知道《小时代二》他有多努力？批评和自我批评，我想和你好好的。觉醒的佛公主啊，独行侠万里。
跟明星合影的大师被全民目击，还是那方大神比盖茨比还了不起，天注定他特殊身份又吸引了无人区。层大出血啊，十四层自残伤，买这房不会米粉店里被放枪，没有那带女学生开房的校长，没有那弯眼睛的狠心的婆娘，不用再去那洗衣机里捉迷藏，不用再害怕当个伴娘被扒光，不用再担心小孩被色狼盯上，不用再问爸爸去哪了，他何时回故乡。曾一刀一刀，十六层我火大，买这房您等于是白捡一样啊，赔的那五个法官丢脸丢乌纱，急坏了立正儿子嫖娼的好妈妈，星巴克暴力简直赛油价房价，谁在那电视说话结结又巴巴，那吹神破野军他羞红了双颊，看来那光大蛮干都是不行的。曾有钱能使穷死鬼推磨，买这房不会感觉土样土森破，冯导说这届春晚屌丝们看我的，跟城管对打的快递难道是处女座，最恐怖被剧透那月饼是五仁儿啊，生孩子别让他当医生和记者，2013年十大酷刑您最怕什么，天地间有杆秤啊，谁在砸秤砣，咱们连着筋，买这房要靠军民雨水情义深，拦了车救狗治病没人负责任，看完了升旗留下垃圾整五吨，去跑那马拉松谁尿在了皇城根，自己给自己锯腿谁比谁更狠，欠账的美国政府倒闭大关门，爱过的爱国香港明星温兆伦，严总说如今上边都是大泡沫，有钱啊快买下边你可别耽搁，老房说我有100万的大存折，在咱这丰都豪庭能买几居所，严老总听完啧啧掏出一个小盒，房大头心中纳闷问这是什么，严总说您就干到西天见我佛，这点钱也就将将买个骨灰盒，
我操，让我踹死了。